猜猜这多少斤肉？这两小大鸟吧。来来，妈呀，你炖的有点烂火。太着急了，刚做好。李子儿，这算是大上头吧，现在小蘸料啊。找到头了，头搁哪儿呢？
三来分的鸡蛋，说我吃了多少个？凉水，好，不好意思，脸看得有点大。拜拜。